我们刚刚看到的是欧洲的政治风暴，不过呢，有些人想要逃避现实，他们现在最关注的是每一年在五月底要举办的欧洲歌唱大赛。今年是在5月26日，地点是阿塞拜疆啊，亚塞拜然的首都巴库举行。目前为止呢，其实领先的团队都非常的杰出。亚塞拜然是去年欧洲歌唱大赛的冠军国，而今年更拍出了火辣辣的性感美女 Sabina， 希望再下一城。When the music dies 是 Sabina 决赛的选曲，具有渲染力的嗓音已经让歌曲红遍大街小巷。Sabina的歌也像是当前欧洲的经济萧条阴影挥之不去，有时唱歌反而是一种期待。
heart. 每年的欧洲歌唱大赛收视人口高达1亿，在正经纷乱中，唱歌是最好的抒发管道。